棋盘上来了一个大棋圣，可把王铁锤给高兴坏了。他最大的乐趣那就是忽悠高手。我们来看这盘精彩实战，王铁锤呢选择了仙人指路，大棋圣呢对挺卒，红旗兵敌炮，黑棋架中炮。在这里呢，红旗是选择了一手卜象比较稳健的变化，一路比较凶险的变化呢，就是走一个兵三进一，弃空头，他打个空头再进兵。那样呢，以后双方互上老将，会对杀非常非常激烈。那既然人家是大棋圣，还是稳一点吧。飞个象，黑棋上个马，红棋呢选择打卒，以后呢跳正马，黑棋平个炮，红棋上马，黑棋跳边马，下一手啊准备亮车抓你的包，红棋跳个边马，黑的出车，红棋呢也出车。黑棋在这里选择了一手车二进四，抓一下你的炮，试探一下你的硬招。红棋选择兵三进一，黑棋呢再出车，红棋呢避让一手。这手进炮也是非常有必要。你要是走一个兵九进一，活通边马，黑棋呢就有一个飞象象你的包。你再进一步，人家一高车，那你这个炮呢就凉凉了。黑棋在这里选择挺边卒。给车生根儿，红旗平炮腰对，黑旗不对躲开，红旗呢再选择了一手车八进六。那黑棋一看这个中炮发不出来了，他就准备呀、把中炮拆开，连象调整棋形，现在还瞄住你的士。红旗呢补一手士，黑棋呢连一个象，红旗呢再出个贴身车。黑棋在这里选择了一手士六进五，士六进五呢可以说是一步还手。黑棋可以考虑走一手车八进四，以后利用霸王车来跟你对车。你这手补士之后，红旗呢就选择了一手炮打卒，瞄你的底线门弓，以后打你炮。你要是用马踩炮呢，它一吃，吃完之后还吃你的炮，你炮再一躲呢，它把底线给你斩了。那黑棋呢，在这里呢，他选择了一手上马，准备啊弃掉这个炮，弃掉这个象。以后呢，他有一个平过来打车的手段。你要是转这个象，那红旗呢选择先上马踩一下车，黑棋呢，他并没有选择对车来简化，他选择了一手啊进车点穴。那红旗在这里就动手了。把象一僵，黑棋象掉，红旗呢再把炮打掉。那黑棋呢把炮平过来，现在呀拉住你一串，红旗动不了了，就选择上变马踩一下车，黑棋退车捉马，马不敢逃，马一逃吃你的车，那红旗呢就进兵，跟你对着干，啊，你吃我的马，我吃你的马，这样交换完之后呢？我多过河一个兵，而且呢还瞄着你的中卒，占住卒临线。红旗呢多兵多象，大占优势。那黑棋呢就没选择交换，他选择了一手回马，还踩住你这个兵。那红旗呢肯定是先手踩中卒，踩一下车，抢个先。黑棋呢再车进一步，红旗呢现在两个兵都在人家嘴里，他选择了一手兵七进一，不能让人家这个马踩上来。抬上来之后还踩着你的车，以后这个回马又要吃你的马，吃你的兵，以后呢还要吐槽这些手段。黑棋呢在这里选择了高车捉马，这招高车捉马呢就不如直接吃中兵，吃住这个马。你一抓马呢，红旗呢把马渗透进去，渗透进去卡住象眼，以后就有一个平中炮将军。那黑棋呢又选择了吃中兵，护住中路。那红旗上马踩一下车，黑棋退车。红旗在这里啊，本来也可以走一手车四平三，以后掩护着这个兵往下冲。但是呢，现在他觉得自己啊，子力都到位了，已经够用了，就准备啊把这个兵啊放弃掉了，选择了进车。下一招啊，准备平车打闷攻。黑棋呢选择了吃兵，黑棋吃兵就不如退车来对这个炮。
比实战要好，他是选择了吃兵。那红旗呢，平车打猛攻，有象无处飞，只能出老将。打象一将上来，现在人家两马踩着车呢，肯定要吃你了，那得赶快逃，退车捉马。黑棋呢，在这里选择了一手上马打车，红旗选择平车对车。平车对车呢，这里啊就错过了一个速胜的机会，而且呢也是凶残无比的招法，那就是弃车。红旗啊，在这里啊，大可以选择弃车。你把车打掉，红旗呢有一手退炮。这手退炮，下一招回马双将，你老将下去之后再进炮一将，这是一个连杀。你这个时候，你要是下老将，他把车甩过来，你也是难以抵挡。黑棋顽强的就是回马，这样呢，你再回马，那不是双将，那红旗呢可以把这个干掉。黑棋呢在吃兵，跟住这个炮，红旗呢可以回马一将。黑棋呢在这个士，红旗呢把车打掉，黑棋把马吃掉。红旗呢平炮过来，平炮过来之后，你老将啊不敢进去，你老将进去，红旗一卧槽叫杀，你再出来一回马，那是一个马后炮杀棋。你退炮，那红旗呢可以来一将，黑棋下不去，上来的话有回马这种手段。而且呢，你上来还有这个踩士八角马的手段，只能支一手士。那红旗回马，踩住炮要住命，黑棋只能上老将。本来他还可以把炮吃掉，这个多两个大子也是胜定。但是呢，红旗呢还有更凶的手段，赤足叫杀，跳一将你一进中，跳头一将要命。所以说呢，你的护住中路。那红旗来一将进中，再来一将出来，然后呢平炮，下一招照头一将要命，你下老将也没用，下老将可以进炮来一将，黑棋啊只能退回去把炮。那红旗呢在这里啊选择退回来，下一招平一将就要了命，黑棋还在下老将。那红旗呢？再来一将，黑棋上来，然后啊，红旗先出帅，先出帅把你炮吸住，你炮走不开，然后呢，以后再一甩车过来，就是一个绝杀了。在这里啊，他有这种弃车的手段，但是呢，实战呢，红旗没敢走这么猛，他选择了一个稳健的对车。那黑棋这个车肯定是不敢再躲开了，只有接受对调，红旗给他吃掉。黑棋呢，在平车过来捉马，红旗呢，在这里走得很简明。你要捉，那咱俩就对着捉交换。那他把马吃掉，红旗呢，再把卒吃掉。这样呢，红旗多俩兵，而且呢，多双象，可以说是胜局已定。黑棋呢，选择了一手平车捉炮，红旗把炮走开，黑棋再进马。下一招啊，有一个进马踩车卧槽的手段，红旗呢退车捉一下，黑棋再进马，红旗呢选择了一手出帅，先出帅避开你这个卧槽的先手，而且出帅之后呢，把你炮吸住，炮动不了，以后再甩车过来叫杀。那黑棋害怕了，赶快退车捉一下炮，红旗呢就退炮一将，黑棋赶快下老将。准备啊，以后老将归位，这个将不安位，兵家大忌。红旗呢，甩车过来叫杀。黑棋，你要是这个士，这个还是动不了，人家以后这个又跳马将进去，这个手段呢非常多，他还是选择了老将归位。那红旗呢，在这里走出一步妙手，下兵。这个兵你理不理？你不理，我就继续往下冲。黑棋选择了吃兵，那红旗进炮一将，黑棋只有电车。然后呢，红旗选择了一手马六进八，
一招制敌。你现在怎么办？我现在这个进居江、卧槽江或者挂角江，这都是要你的命。而且呢，现在我还吃了你的马，这个马不敢逃。要是你吃这个炮，那红旗呢就先进居一江，不敢电炮，电炮卧野江憋死，没有下士。卧野江只能上来，退一江只能电炮，那杀炮一江呢就绝杀无解了。